锵锵三人行啊，两位大师都已经到了，是吧？哎，对，你也是大师啊。我也是大师。你是这个脱口秀界大师，起码在锵锵这个节目。我了，比大再高一级的就叫老，我们是老师哦，还有老大师，没叫大师是退回来了，叫大师是比老低一点的叫大师。你没听过余秋雨老师这个说法吗？现在都不叫老师了，我觉得现在都是大师嘛。对对啊，这余秋雨老师那时候不是给他们给他弄了一个大师工作坊吗？啊，他就回答说，其实叫大师没什么，大师是比老师还低级。所以我们现在人人比起于老师我们都也算是大师。原来王朔不是说过吗，他王大师大学老师吧。这哎，最近我就是讲一位，这位端得是大师啊，这个文怀沙老师，大师老大师，对吧？这发生了太大的争议。有个学者叫李辉，李辉啊，这家伙一文引起千重浪，写很多人物传记。因为过去啊，对于这个文怀沙先生啊，咱们是久闻其名，还有人想希望我们邀请他能够上锵锵三人行。我当然那是求之不得，怕人家瞧不上咱们这小庙啊。所以我查过他一些资料，很传奇。就是说，你看，说文怀大师是，反正各种报道上讲，叫百岁老人。然后呢，好像曾经当过章太炎的学生，什么跟鲁迅是同学，前后的同学，然后是文革的时候写过反江青的《藏头》还是《藏风》的那个诗，反正那首诗里边隐含着四个字，叫“归主江青”，就是乌龟的主子江青，归主江青，因为这个入狱了，啊，判了多少年刑，最后还是胡耀邦给他就是解出来的。那么像这样一个人，但是这个李辉出了篇文章，一下子把这些个说法全部都驳斥了。说首先就是从我发现从岁数开始，说他是1910年生，还他原来可能很多资料上讲他是1910年还是11年，现在他一查，这个李辉方面的说法是什么呢？是1922年生，这一下岁数就少了10岁了，那么很多事儿好像就不会发生了。嗯，徐老师，你也做了点摸底工作。我不认识文怀沙的，我认识李辉。我们做现代文学这个一摊里边的这一批人呢，我们差不多是一起出来，大部分都是注重思想啊、倾向啊、文化，但有两个人是注重资料的。南呢就是上海，就是陈子善，对，北呢就是李辉。那相比的他们两个人还有分工，陈子善主要是追民国前就张爱玲、岳大富那些资料，熟得要命，张爱玲自己不认的文章全找出来。张爱玲自己火大，后来还写回应，说陈子善我丢掉的东西你也找出来。对，李辉呢主要查50年代以后胡风啊这些作家的这些隐秘的东西，查得很仔。李辉写过很多东西啊，很有成就啊，现在就因为这么一篇短文报得大名，就大家注意了。但是呢，以我对李辉的了解，他的东西很扎实的，挺准的。应该来说，当然我没有做详细的考证啊，但李辉的东西是我也觉得是李辉东西一向都很扎实，很实在的，他不是一个随便说话，不是一个哗众取宠或者瞎说，他在学术界自己有。那你们什么意思？文大师不扎实吗？这也不能这么讲，因为我跟徐老师一样嘛，跟徐大师一样，没有这个真的去调查过。但是你别拍我好不好？对，但是我反而觉得这件事让我觉得奇怪，就是这个岁数的问题。当然，这个案子比较特别，就因为如果他岁数不对的话，那么他说的很多的事情就可能不发生了，就没那么发生过。但是你不觉得奇怪吗？就是我们中国人很喜欢标榜岁数这件事，比如说像有时候看大家写字，一个上了岁数的一个老人，哎，写画幅画写个字，一定这后面还要写自己是几岁的时候写的，84啊、82啊、90几等等啊，这。我们为什么对高寿给那么高的一个评价？就而且现在有时候出现一个情况，就是有一些老人家，人品没什么问题，学问也好，但是你说做学问他是不是到了大师的地步呢？我觉得是很可争议的。但是因为他够老，所以大家就说他是个大师了，什么什么最后一代的大师了。那么这种说法我觉得是不是泛滥呢？就是老人一定成大师吗？不那每个做学者的人就应该想办法延寿，活长点，活长点。你们有点不大理解老人的心理。我记得我父亲到了一定的时候啊，他老说我现在每一年都是赚的，
就是人到一定时候会有这么一个心理，他人生七十古来稀嘛。但我现在已经是到了我比方快80了什么，所以我还记得那个我在德国那时候碰到刘海粟，他写什么东西都写94、94，他93什么都每一次写任何东西都写九，因为他觉得他现在每一年都是额外的奖金捡来的，他这一生就本来就早完成功德圆满了，现在每一年就这样，你这一下子少掉12岁，这不是打击太大了？哎，而且这个你看，我们凤凰网还就文怀沙还通过我们凤凰网做回应，就2月20号嘛，他说他写了个文怀沙启示。哎，他这个启示也很有文采啊，先是人之将死，其言也善；鸟之将死，其鸣也哀。我诞生于忧患贫怜的己酉还是乙酉，我这玩意儿我也没文化。腊月初五就是阳历的1910年1月15日，哎，这应该是一摩羯座是吧？他是说其他分歧的说话都有它的原因的，什么为什么那个时候又编一个什么年龄，是有分歧，无缝不下区，我这里有很多缝子，什么什么什么的。还有说这个李辉啊，还是说他到底有什么学术成就呢？甚至引用有些人评价他说他对楚辞是专家吗？中学老师的水平吧，中师。但是人家文大师这个金怀啊，就是说我是个中学水平，如果我能够达到叶圣陶那个小学水平，我觉得太光荣了。至于大师也好，权威也好，我自己从没有认为我是大师，我还差得很多。但是他讲到了我的著作，有《正清和33四真经》，这是我最短的文章，也有长的，就是《四部文明》，我没听说过这个，200卷，大约近1亿4000万言，知我罪我，有书为证，无足道。就是古语是吧，有啥可说的呢？反正他有这么一个回应。最引起争论的就是这个四部文明。据说这个四部文明呢，有个说法就是说当初是为了怎么来说，因为有这个大师这个称号，就编那么这个书，这个书要10000块，你知道这么大的卖10000块，据说是他是为了填补这个四库全书，说四库全书是清代的时候扼杀汉文化，所以他编。那么我也私下问过一些这方面的，就我很信得过的权威，他们对这些书都很有保留。而这个四部我自己没看过，那么长，什么1亿多字我也没看过。但是我觉得现在的问题超过了一般所谓学术成就的问题。学术成就比方说这个人不如什么，他现在的问题是第一牵连到法律问题，比方说这个年龄啊，这等于好像有点基本的欺骗的问题。第二还牵涉一些生活作风啊什么，对不？你看到没有？讲他之前什么文革期间的表现啊，这个就好像有点把几个东西再混在一起了，我就有点混乱了。我的一个基本的态度是，我觉得一个人他之所以出名，哪一方面，我们就只看这一方面。就是比方说他是就算他国学不管大师不大师，他是这方面的专家。那大家就应该集中看他这方面是不是真有这样的成就。至于他在其他方面，比如说他打老婆啊，或者是离婚呐、啊，或者是曾经什么用什么药啊，或诸如此类这些，这好像是不是应该这样追呢？我就不懂了这个。而且我觉得那个也没多大意义，就是对于如果一个人真是大师啊，他私生活作风不好的话，我觉得并不有损于他大师的名号。就像我们那天讲艺人一样，就是大师也不必然表示是道德的完人。你很多比如说像以前古典音乐里面的指挥大师什么都有很不光彩的过去，纳粹时期跟纳粹合作或者委曲求全，对不对？但这并不损于他的指挥艺术上面的成就，是吧？就你一个后面他们后来查出来卡拉扬好像也对啊，卡拉扬也是啊。所以你如果真的艺术上有成就，你的私生活怎么样？对，你像那回我现在不是毕加索，对啊，毕加索算大师吧？对啊，我有时候觉得毕加索要是生在今日的中国，他活不下去的，在飞吧唾沫星子都能给他淹死。他那在对女人那是什么态度？我们都感到这个不太公平嘛，是吧？就是啊，是不是？那个卓别林每拍一部片子就换女主角，就变成他老婆了啊，对吧？不断的离婚结婚。对啊。但问题为什么我们还尊敬卓别林？因为他的电影确实是没。对，我没说过卓别林是道德大师。所以最关键是他这个作品是不是真的到这么一个？我跟你说，这就是我那天这个想的，我这个大师思想。我就认为啊，就现在都叫大师嘛，就这个溢美之词，真的是你琢磨琢磨这俩字儿，溢出来的美啊，不必了，那玩意儿跟愚昧有关，你知道吗？就这个是什么就是什么，多余的崇拜，现在真是这样，
那个好就是咱像那天说的嘛，演牛仔的好莱坞明星他不是牛仔，嗯，演这个武林高手的他不一定他打得过谁，嗯，这个简单的道理难道还要不清楚吗？演大师的不一定是老师，是吧？而且你不是你记得吗，那个时候台湾有一位这个高信江大师吗，高大师，嗯，高大师曾经开过一个玩笑嘛，他说他太太，他很爱太太，他太太信这个上帝的嘛，那然后呢他说他也读一读，据说他听见不知道什么人跟他说了一句话，说上帝曾经说过呀，世界灭亡王的末日的先兆就是人与人之间呢互相称呼老师，嗯，然后高大师说他到了大陆之后吓了一跳，说这片土地怎么人跟人都叫老师呢，这什么，哎呦，我现在我真的我觉得我原来觉得没什么，不知道该叫什么那就叫老师吧，可是我现在真的觉得综合种种现象，我们是不是应该警惕有一个语言的过度使用的，没错，问题没错，大师已经到顶了，在下边该叫什么了，嗯，大大师，要出来一个比大师还牛的呢，超级大师，超师我看这应该打个叉，大叉师，而且我觉得你比如说现在一般人呢，我觉得称呼啊，比如说尤其干演艺这一行呢，很喜欢互称老师嘛，嗯，我觉得有时候不如干净点，就用以前老方法叫先生，这先生我觉得就很好，也尊敬了老师，先生女士都很尊敬，但是你看中国人他就是有一种这个兽的文化，你看先生就因为你比我先生出来我就得尊敬你，你看看，对啊，这个兽，而且呢现在兽德是合一的嘛，所以我们觉得老人就固定既一定是品德比较高尚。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个文怀沙老爷子的态度呢，是岂能尽如人意，但求无愧我心，嗯，啊，嗯！但是我发现呢，他的儿子、他的学生替他冤枉。嗯，你说儿子好像专门写这个，这也不是写了，就说明，就说我爸爸的年龄。哎呀，我觉得这个事儿越聊就越有点干嘛了。就是你比如说，我爸爸原来跟我妈妈是怎么结婚的，然后后来离了婚。离了婚，后来我妈妈跟卞之琳叔叔又结了婚，而卞之琳叔叔当时也追过我妈妈，那么从这儿可见我这个文怀沙爸爸跟这个卞之琳叔叔啊，他当年既然那意思都跟我妈能扯上点关系，那么他们兄弟相称是不是年龄应该差不多，这是开始，哎呀，我觉得也是挺有点乱啊，李辉后来写一篇文章解释他为什么要写这篇文章，嗯，大概的意思就是说二流堂啊，嗯，你知道北京有一批这个二流堂，就是那个当然苏吴啊，那个什么黄永玉啊，黄苗子啊，他们有一批人，那么他们那个文怀沙也参与在里边，但是这批人后来就对他有点疏远看法，嗯，那么他说直接引发他写这篇文章呢，是因为他听到一个说法，是有人问起说于峰的事情，嗯，那么说问文怀沙说这个文怀沙说是啊于峰我很熟，我以前帮他画过裸体画，嗯，那这句话呢把李辉弄火了，他就觉得按他的文章里面的说法，这个王八蛋，你这个怎么能，因为于峰我也认识，我跟于峰还有玉峰的玉大夫的侄女，哦，玉大夫当初那个玉峰的父亲的玉华嘛，烈士被日本人杀掉，嗯，对，当初玉大夫1985年那个开会给他平反，嗯，胡玉芝那个报告，我不是说过我以前起早嘛，嗯，那个就是玉峰叫我去的，然后哎到他家里做客，多年以后在香港还碰到过那个梁爱诗啊，也是黄苗子的一个什么侄女，对，所以说玉峰真是一个非常非常就大家都很尊敬的这么一个散文家，也是个画家，嗯，那突然可能他们圈子里的人吧，觉得突然你一个人人家过世以后，你跑出来说玉峰过世的时候跑出来说我帮他画过裸体画什么，那么那些人就心里就不大高兴，就有火了，哎，就有火了，所以支持李辉写这么一个文章。那么接下来呢也有很多采访呢，我看的最精彩的是钱理群的一个说法啊，钱理群呢就是说这个他也是讲这个大师，他说现在呢大家要搞清楚，现在大师其实有三种，一种呢是官方定的大师，嗯，就是现在有地方政府啊，我不讲哪个城市了，
就官定某人是大师，专门给他的办公室啊什么什么的，这样这样，这官方定的。第二种呢是传媒封的大师，第三种呢是学术界自己公认的大师。所以这个前这个仔细分，这个非常精彩的这个区别，就是说学术界其实我也同意，包括钱理群他们这个说法，就我觉得现在社会上因为被传媒这个一个政治一个学术已经很难弄了。你知道，你想想郭沫若，想想茅盾，想想王蒙，有的人是两职兼得很好的，有的人是到后来人家比如像郭沫若，大家对他政治这个身份其实到现在有贬，但是他的学术上你是没法否定，他的甲骨文研究大家还是非常尊敬，虽然认错了一些字儿，所以你政治上官方定的大师跟学术大师有的还是可以重合的，但是现在掺和进来这个传媒，而且要是你在这里你没有自觉，你不退出来，你还进去利用这个手段来做成一个大师状的话，那学术界其实学术界啊，我说自己自有规律的，其实真的写文章写书的人自己心中应该明白，应该明白学术界不是像人家说的这么乱，他表面上可以真的很乱，可以有人其实没多少学问可以显得很有名，有的人可以很畅销，但是时间一久了，学术的东西文学的东西是没法骗人的，这而就跟你说内行都门清，心里都清楚，但是现在问题就在于，就是说你好像这个媒体啊，好像是大家伙都来聊一个事情，比如说什么东西是国宝啊，是吧，全体人民都来聊，可是呢这里边有专业的也有没有专业的，出来很多这个溢美之词。我有时候你比如说我觉得作为媒体，我就发现中国人有一种人情练达吧，叫待人处事吧，碰见文道兄啊不知道该说什么，宁愿溢美之词高一点，反正不会有错，也别说低了，对吧，所以最后到最后这个词儿啊就越说越大，而且我觉得有时候还有另一种问题，就是你说是不是学术界真的自己搞得很清楚呢，有时候也未必，就我发现学术界跟媒体，中国的学术界媒体界都有个共同的问题，就这种溢美是在什么样心理下出来呢，就比如说假如我是个研究生，我是个初出茅庐的学者，我很可能呢想希望透过做某个学者的前辈的一个研究来打出名堂，那么这时候我说不定就会有一种动机，就要捧一个大师出来，捧杀，就比如说像有些人是过去大家都知道的人物，他也不是不重要，但是他是不是到大师级的地位呢，这个有争论，然后我现在就写个东西就说，哎呀他是被遗忘的大师，尤其最近几年不是流行历史真相的翻炒吗，翻查吗，这时候就一堆民国大师不是都出来了吗，现在好像民国学者人人都是大师嘛，然后就会有这种现象，那媒体也是一样，媒体是喜欢记者采访或什么时候是为了要让别人注意看我写的这篇报告这篇报道这篇文章，我必须让人觉得我采访的这个人或者我说的这个人很值得说很有价值，我就捧他嘛，比如说像为什么有时候我就觉得很尴尬，比如说像有些记者访问我的时候，他们出来之后变成有人写再写就变成什么思想家梁文道，我什么时候思想家了，我当然是了，我就是个电视上的就是哎我们大师，我们大师当然思想家了，这就很离谱了，就是说他们是因为他要用这个方法来证明我做的这个东西很有道理很有价值，哎呦我听见这个我就觉得汉语啊再这么用下去啊最后你们会让所有的词语失去效能的，你知道就是随便一个什么，我们就比如一个大学老师啊，就是泰斗啊，好家伙我想什么叫泰山北斗见过吗，我昨天晚上看见天上北斗星，我就想我说你这个人类里边还能有这个不，什么人能当北斗啊，不，但是我是讲人的虚荣心都是有的，我曾经碰到过自己的事情，我参加一个会议碰到一个同行稍年轻一点的，进去看到我就说一句客气话，我也不知道真心假意的，哎呀你来好好好，我们这个会啊是需要一些大师级的人来，我当然明知道他是假话，心里还是乐了半天的大狮子吧，咱们都是狮子座的大狮子，像这样三人情广告之后见，其实现在在我嘴里啊，这个汉语的词已经变了，
你比如说我周围朋友里，我就有两三个大师呢，我觉得都很自然，就大师大师都是这样的吧。而且我觉得有时候啊，就是这种大师啊，媒体捧大师的方法很怪，比如说很关注的是什么，比如说我常常看一些这种大师传记，现在不是一堆吗，这种书，我注意到他们有几个共通点，凡是他们要证明这个人是大师的时候，他们就会强调他会多少种文字，因为心中都拿当年陈先生、钱先生那些当标准嘛，他会多少种文字，他读过多少书，他跟什么什么什么人说过什么话，那些内行人都吓呆了，哎呀，都震惊了。可是最妙的就是，你叫他这个写这些文章的人去说说看，那他这个人学术成就怎么样，他又说不出个所以然来。他们需要具备这么几个条件，一个呢，你会看到的，其实所以学者越界啊要非常自觉。一个条件是什么呢？你要认识很多大师，你有很多跟别人鲁迅啊、梁启超啊什么，你跟他们一起的照片，那显然你的身份是不一样。所以现在每次开会，你就会发现有人跑过来，跑到有名的人边上，啪就给你拍照，啪不断的在拍照。你看，你认识大师是你成为大师的一个先决条件。站在大师身边的人，那能是什么人啊？能是什么人啊？而且呢，他会一照片如果六个人拍呢，他会把多余的三个人切掉，他都不会这么处理，对不对？这是一招。还有一招呢，你要多才多艺。你知道你在一定的场合啊，比方说你是研究什么东西，但是你会写点书法，或者你会写个联儿，对不对？就或者说你会懂点其他方面的什么东西，还有最重要最重要，你出席不同的场合，你要配合，这个非常重要。人家常常说谁，大家出席什么场合的，配合。所谓配合就是说。接下来为您播出《走向2010》。